在国务卿 Antony Blinken 的一个记者会上面，我们的副总统 Kamala Harris 说，我们永远都跟一群被打压的人站在一起。他上面说得很清楚，在这个世界上有哪一群人是一直在被攻击的。 We are focused on the most vulnerable. And based on my experience, the most vulnerable are women and girls, racial and ethnic minorities, LGBTQI plus people, indigenous people,people with disabilities, migrants, and children in the foster care system. When we identify who is most vulnerable, we can tailor our tactics and improve our strategy. 所以说，根据 Kamala Harris, 全美国所有的人，女人、女孩、少数民族、少数种族 ,LGBTQIA+,美国原住民、残障人士、移民，还有孤儿院里的孩子，都是因为人口贩卖而受伤害的人。换句话说，全美国只有一种人是伤害别人的人，那就是白人的直男，而且是那种他们自己知道自己是男人的那一种。那各位可以想一下，如果整个社会的资源还有政府都认为说只有一群人是不该被保护的那群人，那么那一群人不才是真正被打压的那一群人吗？我是 Ethan， 欢迎回到今天的 AI News。有一个可以公开打压特定族群的副总统，真的是一个非常夸张的一件事情。我们在追求的其实是一个 colorblind society， 没有颜色的社会，没有种族的一个社会，一个不看人的种族彼此尊重的社会。但是如果我们在讲的是指甲油的话，我们就希望有多元的颜色，而且是要无毒的指甲油，千万不要让有毒的物质在身边。指甲油就要使用无毒无害无动物测试 10 free 的 Niji Nails。 人要活得健康，可以从小处做起。 Niji Nails 的颜色众多，带亮片、没有带亮片的、亮面的、雾面的，你想要有什么颜色就有什么颜色。 100% made in USA， 现在就去他们的官网 www.nijila.com，选购了他们的商品，结账的时候输入折扣码 AI News 10，就可以享受 10% off 的优惠。Niji Nails 的指甲油很安全，连小孩子都可以使用哦。不只是白人直男被打压，基本上所有的正常人其实都是在被打压的状态。只要你现在会喊左派的口号，例如像说 Black Lives Matter， 就可以公然的把黑人踢出电梯，而且殴打黑人。只因为他没有戴口罩。以下是最近网络上被传阅的一段影片，是一位黑人的男性在电梯里面跟两位比较年长的白人的老太太，然后因为他没有戴口罩，因为他没有被洗脑，他知道说他不应该害怕，不应该被这个病毒继续的威胁，而且他要回他的房间。结果这两位老太太不但对他大吼小叫，而且还直接殴打他，边喊着Black Lives Matter. Get out. Get out. Get out. Yo, stop. Get out. Get out. What are you guys doing? Get out. What are you guys doing? Get out. What's wrong with get you? Get out. Don't touch me. Don't you have to. Do not touch me. Get out. Do not touch me. Get out. I'm not touching you. Not touch oh, did you just hit me? Did you just hit me? You just hit me. You just hit me. You too? Black Lives Matter. Yo, this is great. Wow. Get out. Black Lives Matter. Black Lives Matter. Get out. Stop. Yo, stop. Stop recording me. I don't know you. Yo, you need to stop. Get.No, I'm not getting out. I was not. 滚！你这个肮脏的黑人，你不该跟我们这些高尚的白人女性在同一个空间。滚！你这没戴口罩的黑人，把你的病毒带走吧。Black Lives Matter。然后那个黑人就在电梯里面直接被攻击耶。各位可以想一想，这个逻辑是怎么形成的？他们可以边喊着 Black Lives Matter， 然后一边攻击一个黑人。这其实是非常非常容易理解的。各位如果看出来的话，就可以知道在左派控制的社会里面，说出正确的事情比做出正确的事情更重要。就算你做的事情再无耻，再下三滥的事情，只要你喊着正确的口号就好了。这个就是所谓的觉醒文化。这就是为什么你看最打压员工的大公司，逃税的有钱人跟电影明星，拍恋童癖的电影的直播平台，他们可以做这些恶心的事。官方发出声明，他们的 CEO 跟管理阶层出面挥着六色的这个变态旗，然后把一个黑色的正方形放到自己的 Facebook 上面，这个样子他们就可以继续做坏事。同样的道理也在环保的议题上面，每个在呼吁大家要做环保、要爱地球、节能减碳的人，
他们都坐的私人飞机到处飞，造成的污染比谁都还要多。但是只要他们去被媒体拍到是在说我们要遏止全球暖化，我们要停止气候变迁，我们要停止温室效应，这个样子他们就可以为所欲为的做他们想要做的事情。那这个道理其实在历史上也都是这个样子的，例如在苏联时期偷窃是不可以的，但是如果你偷窃是为了党，是为了共产主义，那么偷窃就是可行的，就是好的。那在中国共产党也是在说，他们为了要保护所有的人应该得到他们应有的应得的基本生活的水准，促成均富，所以说夺取土地，夺取私有财产，把为了自己家人存的钱充公也是应该的。德国纳粹也是说他们是为了日耳曼人的种族的延续以及生活空间而奋斗，所以说奴役、逼迫、杀死犹太人都是可行的。那现在各个国家的左派政府提倡要保护这些需要保护人的自由，性向自由，所以犯奸淫也是可行的，堕胎、杀死婴儿也是可行的。也就是说在左派的政权里面，只要符合他们的政治方向，不断地喊出他们的政治口号，再坏的、再邪恶的事情都可以被允许。最近大家都听说了，最高法院的法官已经年事已高，已经提前宣布要退休了。最高法院的法官一直以来都是一个终身制的职位，一般来说就会做到死才对。这位 Stephen Breyer 宣布提前退休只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他对于民主党跟自由派的其中选举以及2024的总统大选已经失去了信心。因为如果他在那个之后死掉的话，那么很有可能他的职位会被一位保守派的法官取代。那总统有权力来提名新的法官，所以白宫发言人就被问到拜登要用什么样的方式来提名这位法官。以下是白宫发言人 Jen Psaki 说得非常清楚，跟拜登选他的副总统一样，拜登不管能力，不管思想，不管经验，一切要以种族跟性别来提名。So let's say hypothetically, a Supreme Court justice was to retire and announce it on his or her own terms. Does President Biden plan to honor his pledge to nominate a black woman to the court? Well, I've commented on this previously. The president has stated and reiterated his commitment to nominating a black woman to the Supreme Court and certainly stands by that. For today, again, I'm just not going to be able to say anything about any specifics until, of course, Justice Breyer makes any announcement should he decide to make an announcement. 没有错，这个职位一定要黑人的女性来取代。是谁其实不是很重要，只要你是个黑人女性，你就有机会当上美国的最高法院的法官哦。详情请致电18005555487 18005555，我是白痴。那其实如果你有一直在追新闻的话，你就会发现这位大法官 Stephen Breyer 其实并没有发出什么声明说他要退休了。但现在所有的左派的主流媒体 CNN、MSNBC 每一个就开始在播恭喜大法官要退休了，希望你退休之后可以过得非常非常的好。光是这一点其实就是民主党跟自由派担心的证明。而且各位可以想一下，接下来被提名的这位黑人女性的大法官，这个社会要怎么看他，还有这个社会会怎么看他。我们不能说是因为他的经历来得到这个职位的，我们也不能说是因为他的能力来得到这个职位的，或者他的聪明才智，或者是他过人的道德标准还有价值观才能当上美国的大法官，而是他是因为多元政策、平权法案、 affirmative action 他才能当上大法官的。而且他自己也会知道这一点，这对于他本身会造成多大的伤害，还有他会用他的职权想要证明什么，会做出来什么样的事，这些其实都是值得我们去考虑的。但是这些其实都不重要，只要说出来好听，听起来多元就是好事。我们每次在看那种黑人打破种族歧视的那种电影，或者是看这种故事的时候，其实是非常非常令人感动的。美国有一名黑人的棒球选手叫做 Jackie Robinson， 我相信大家很多都认识。我们会说他打败了种族歧视，他打破了种族隔离，因为他是一个非常有才能、非常执着、非常努力的一个运动员。因为他的努力，因为他坚韧不拔的精神，
他挑战了整个体制，他证明了黑人不会输给白人，历史因为他而改变，他被记录在我们的历史里面，在我们的文化上面，他现在变成了一个伟人。但是如果今天 MLB 只是发出了个声明说，哦，我们需要一个黑人选手，因为这个样子我们就可以说我们不是种族歧视了，然后他们就在随便在大街上找了一个黑人，然后就说，嘿，来打棒球吧，因为你的皮肤够黑，今天你就是我们大联盟的外野手，然后呢，你第五棒打击。如果故事是这个样子发展的话，那么 Jackie Robinson 就不会有这么辉煌的故事，这对于他们的种族反而造成了更大的贬低还有打压。也就是说，现在所有左派说的种族特权、帮助少数民族的所有政策，反而是在打压他们，反而是在更歧视他们，因为这个样子就是在创造一个系统，不把他们当人看，反而是把他们当成一个可以往自己脸上贴金的物品看待。有的时候过度的保护反而是个伤害。历史上有一个民族其实是一直不断的被压迫的，甚至被屠杀的，就是犹太人。神并没有过度的保护他们，而是让他们有自由的选择去做自己，而他们的选择打造了他们的历史，他们的历史帮助我们更了解圣经。如果想要更了解圣经的话，而且更认识圣经的话，你可以跟迦南美地旅游公司去一趟以色列约旦经典之旅。迦南美地旅游公司是唯一一家只做圣地旅游的旅游公司，有专业以色列当地的导游，按照圣经的真理来介绍解说每一个去的景点，入住的酒店跟餐厅都是精挑细选选出来的地方，环境干净卫生，而且有非常好的防疫措施。所以打过疫苗的朋友千万不要错过这个千载难逢的机会，因为以前如果你去过以色列的话，那真的就是人挤人，你要在哭墙那个地方摸一下，然后塞你的祷告在那个墙缝里都非常非常的困难。现在因为以色列政府的政策完全不需要排队，意思就是参观的时间变多，排队的时间变少，玩乐、拍照、开心的时间变得更充实。现在就打电话给迦南美地旅游公司的 Wendy 或是 Pamela， 1877-737-9937，参加他们的四月的以色列约旦经典之旅，14天的团，世界若有十分美，9分就在耶路撒冷。走进以色列，圣经将活生生的呈现在你的面前。荧幕上面也有所有跟他们联络的方式，欢迎跟他们联络。打电话的时候说你是 AI News 的观众，就可以有特别的优惠哦。好，我们现在回到过度保护会发生什么样的事情。现在最常见所谓的过度保护造成的伤害的例子，其中一个就包括戴口罩。戴口罩会造成什么样的问题呢？就是会造成很多小孩语音发展迟缓，或叫做语言障碍。因为小孩在学习讲话的过程当中，特别是那些已经有语言障碍的小孩，他们需要看到人的嘴巴动的方式来去学习发音。所以说如果小孩太晚说话，去找语言治疗师或者是语言病理学家治疗的时候，很重要的一个疗程就是要小孩去看着这些人说话来去了解如何发音。但是当政府逼迫每个人都戴口罩的时候，这个就成了一个非常严重的问题。小孩在学习语言的时候少了一个视觉的部分。以下是 ABC 旗下的一个新闻频道 WPBF， 就连左派的新闻频道都说戴口罩妨碍小孩成长。 Jacqueline Teague says during this pandemic her speech therapy clinic has seen an enormous shift in the ages of their patients. Before the pandemic, only 5% of patients were babies and toddlers. Today, it has soared to 20%. Many parents calling it COVID delayed.We've seen a 364% increase in patient referrals of babies and toddlers from pediatricians and parents. And they are children that are having a difficult time speaking. Speech delayed. Babies start learning how to speak by reading lips as young as 8 months. So what happens when lips and faces are covered up by masks? Well, therapists say for some kids, they can work around the mask and still learn to speak perfectly fine. But for others, it can cause speech delays.There's no research out there yet to say that this could be causing speech and language delays, but most definitely it's, I'm sure, a factor. It's very important kids do see your face to learn, so they're watching your mouth. That's orange. Can you say orange? Orange. That was a good try. Brianna Gay is raising 5 children, but it's her youngest who needs therapy.
It definitely makes a difference when the world you're growing up in, you can't interact with people and their face. That's super important to babies, so. We're seeing a lot of things that look just like autism. They're not making any word attempts and not communicating at all with their family. Okay 啊，我们只是在干扰小孩说话能力而已啊，谁需要说话的能力啊，对不对啊？口罩有多重要啊，对不对？戴口罩不会造成社会有什么不同啊，对不对？不会伤害到任何人啊。你可以看他们上面说的，目前还没有任何研究来证明口罩对于小孩的说话能力的影响。他说的方法很主流，这个就是支持强迫所有人戴口罩的那些人对于所有事情的理由。那你说戴口罩会影响小孩学习说话，他们就会说，专家有说吗？有研究证明吗？我每次都觉得，当然没有研究证明啊，你脑残吗？人类历史上从来就没有发生这样的事情，难道你不知道吗？黑死病、伊波拉的时候都没有，你不知道吗？各位可以想一下 ，SARS 的时候，这个世界有像现在一样管制吗？政府的权力有像现在一样大吗 ？SARS 的疫情有比现在更严重吗？强制戴口罩一直以来都只是各国的政府使用公共健康的理由来管制人民的衣着而已。他们现在可以强迫你戴口罩，他们就可以在未来强迫你身上挂个东西证明你有没有打疫苗，他们就可以分裂你，就可以管制你，就跟纳粹当时逼他们在手上挂上万字旗或是大卫之星一样。而当你去跟他们说口罩会影响小孩说话能力的时候，他们其实真正觉得是小孩要说话干嘛，你说话要干嘛？你就应该跟不会说话的小孩一样，闭上你的嘴，乖乖听话就好。因为你不会说话的话，你就不需要言论自由。你只有闭嘴的时候，我们才能促进合一。还记得前几天 Virginia 的州长 Glenn Youngkin 在上台祷告的新闻吗？以下是一位 Virginia 的民主党人，基督徒，也是位牧师，他觉得他受伤了。他认为新上任的州长伤害了他，因为这位新州长帮他祷告。There is a lot going on right now. When I was here about a month ago with freshmen, unexpectedly, the governor-elect at the time, he came in this chamber with the freshmen who were being trained and taught and talked about how we do things on the floor. And the first things that I recall him saying was that he had a strong prayer life.And that he was praying for everybody. And so far, what I've seen from his day one activities is not someone who is a man of faith, not a Christian, but someone who wants to divide the Commonwealth. Someone wants to cause division in this Commonwealth. I know the truth hurts. I don't want to make you cry like saying critical race theory, because I know it hurts your feelings. 所以当你下次在听到合一这个词的时候呢，要教会当然要合一，而且要在神的话下面、神的律法下面合一。但是当你听到政治上面要合一的时候，或者是政治上面要团结、万众一心的时候，记得刚刚这位民主党的人说的话，他连你帮他祷告他都不想要，你的祷告对他来说是一个攻击。如果没有记错的话，他也是个基督徒，他还是一个好像某个教会的牧师，但是你的祷告对他来讲是浪费的。他完全不同意你的想法或者是说法，这就是他有多憎恨你，连你帮他祷告都算是个攻击。我常常跟不信主的人说，我帮你祷告，我帮你的家人祷告，绝大多数的人就算他们没有信主，他们也非常愿意接受祷告。但是那一类的基督徒他不接受祷告，左派的基督徒彻底的把你当成他们的敌人。在这个情况下，你还有可能跟他们合一吗？当他们的恨已经超过了常理，超过了圣经，超过了律法，超过了大使命的时候，你怎么跟他们合一？我一直认为合一是有先前条件的，就是你在某个基础上面才有可能合一。人跟人之间不可能为了合一而合一。另一个合一的要素就是一定要有基本的尊重，而且这个尊重一定要是要互相的。我很确定那个人不尊重我，也不尊重我想法的时候，我基本上我也不太可能去尊重他。尊重他不代表大爱，反而是代表了没有底线。我有一次遇到一个牧师，他跟我说，他就是支持堕胎啊，他就是挺拜登啊。吵了一架之后，他说不过我，不管在道德上还是在圣经的道理上，他都没有办法辩解的时候，他就跟我说，我是牧师，我哪个神学院毕业的，
我台湾哪个哪个哪个教会主任牧师帮我按牧的、欸。我必须说，我没办法跟他合一。就算他是基督徒，就算他是台湾哪个哪个教会帮他按牧的，我都没办法尊重他。因为我最喜欢的经文，诗篇第九十七章第十节告诉我，你们爱耶和华的都当恨恶罪恶，他保护圣民的生命，搭救他们脱离恶人的手。我们不是要跟 Kamala Harris 一样没事编个故事把所有的人框在一起的合一，也不是要跟一开始影片里面放的那两个老太太在打黑人口头上的合一，也不是要跟拜登民主党政府为了黑人女性大法官而合一。我们要的是神的正义、公义、律法还有爱在耶稣里面合一。我们要做的事情是合一的憎恨罪恶，以及保护神的子民，搭救他们脱离恶人的手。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更多美国情报请继续关注 AI News。 大家好，我是大 LA 神奇快讯主播 Danny， 以下为大家播报一则社区活动消息。失去至亲或挚爱是人生最深的哀痛，经历失落而仍处在伤痛的朋友们，鼓励您一同来聆听由矫正癌症协会主办的线上讲座，走过哀伤，迎向彩虹。2月5日星期六，美西时间上午10点到中午12点，讲员张黄球邦博士，伴您面对丧亲带来的悲伤及如何整理情绪，重新生活。其后还有支持小组陪您一起走过哀伤，迎向彩虹。查询电话6262861306。